大爷，我哥吹得好成功！哇塞！哇，今天的帝王蟹不出意外应该是我的。先来一格，跟红魔虾赞助的海鳌虾。来一个很解压的剥壳环节。美味又鲜甜鲜甜的。再把舍友红魔虾给吃了。来看看今日份是什么脑，期待住了哦。不错，应该是两脑的结合，肉包好和脑一起缩进去了。红魔虾新吃法。一点都不再浪费了。完美的成功，这也太多好吃的选择了。再来一个红牛捞子海螺，一个个排队串在一起，排排坐特完美。沾点小汁，我来啦！吃着好脆嫩的哟，太赞了！海螺口感真的太爱了。还剩2个没问题了，来吧，铁子！漂亮！第3格让我看看选哪个呢？这腿有点太长了，还是算了吧。先来个象拔蚌吧。我的天哪！这撕开它的外衣属实让我惊呆了。玩的，这皮比丝袜还长，但这真面目还是很漂亮的。第一次吃象拔蚌，我得拍照纪念一下。咦，你换新华为了？嘿，这是华为 Mate 40 Pro， 现在装上了二手华为，性价比很高。我这台才花了2699，比新款便宜了4000多呢，而且用的也是5G 麒麟芯片，信号特别好。是挺划算的，靠谱吗？当然，壮是一个官方验二手平台，每台手机都经过真人检测，只卖正品。上面的二手平板也很不错，真心推荐买二手就买官方验过的。沾点小汁，赶紧来尝尝它的口感。哇，贝类的肉都是有嚼头有韧劲，很鲜美的。嘿嘿，壳里面的肉还是算了，我只能吃到这里，剩下内脏留回去煲汤。这剪下来的颈肉就好解决了，这里面是空心的。做个准备，第2口我来啦。好脆啊！下一格也选择贝类的食物吧。妈呀，这个东西看起来太香了！再来一个皮老板，那就直接一整把的入口吧。哇哦，我吃进去了好多哟，签子上就剩几个了。这第2口就没有这么简单过。嘿嘿，开心下一格又是自己的啦。OK， 还有4格食物可以选择呢，选这个咯。哇，还只捞只小青龙。哇塞，今日的肉看着很肥啊，我来取个虾肉。Later， 肉质鲜美好弹牙，虾线是不能吃的哦。剩下1口没问题了，轻松解决。不好选啊，还是这个吧。再来个派辣鸡。The next day， 没想到肉还挺饱满的，哦哟，差点就把1口吃进去了，还是3个的来吧。这独特的口感带来了美妙的味觉体验，不错不错。香的，就是有点噎挺。2个都扒拉下来了，来吧，终于来到了刚才不敢挑战的。再来点个这个长腿八爪鱼。第一步就不爆头了，直接咔嚓头尾分离，先来尾部的。这腿特长啊！这条腿长得过分了，终于是解决完了，哈哈，吃到嘴巴都有点酸了。头部解决前，还得先看看它的里面。什么玩意儿？闻完后，我的状态瞬间裂开，瞅见内部更是嫌弃再加一层，鼓起勇气尝试一口，妈呀，直接给整出了痛苦面具。必须吃完，真吃不下，太腥了。必须吃完！没成想这帝王蟹成我哥的了。妈有点大，你给我剥这个。我没听错吧？大长腿，给我剥。
我分你一点。还早说嘛！什么我哥就这么拿走不分我？我咳嗽其声，应该能懂我吧？要给喽，这咋还带分1万的？后门到家了，好。行吧，啊，有总比没有好。一起享受美食。在后头吃着可真香。哇，贼满足，我哥发现立马就护食了。这么贵留着干嘛吃？